各位，今天是圣诞节啊！我首先要祝所有王局拍案的观众啊，圣诞快乐！今天啊，本来是过节，应该谈点喜庆的事儿啊，但是最近这一周啊，确实网上的事情啊，这个纷繁复杂呀。我这几天身体也不太好啊，就是肚子好像一直是若隐若现的疼，也没有抽出时间去到医院去检查啊。我就怀疑啊，我就最近呢，也是因为上个礼拜做李大师的2期节目啊，你瞧瞧。发功了，就被发功了，所以啊，我现在这个肚子啊，我感觉好像是就是有点问题啊。说句心里话，我上周做的那2期法轮功的节目，我根本没有想到会有这么大的反响啊。我做节目之前，有人就提醒我说：“王军，你做法轮功的节目你要小心呐。这法轮功的弟子遍布全世界，而且有很多人很比较极端，再加上了你都说他是邪教了，他如果是真的是邪教，你想想他能饶过你吗？”我当时啊，还是有点掉以轻心，因为我觉得呢，人法轮功天天说真善忍，什么叫真善忍呢？真善忍的意思就是人求真向善，坚忍呐。那坚忍这一点最重要。什么叫坚忍？我一直说了，就是说你大耳刮子抽他左脸，他肯定把右脸给你拿过来，说您请抖走，啪再扇一巴子，人家这个就叫真善忍，对不对？所以我想啊，我就算是就是批评法轮功的话，人家也不会拿我怎么样。但是没想到啊，我做完这2期法轮功的节目之后，引起了滔天巨浪啊！大家可以看一下，最近几天啊，这法轮功的旗下的所有的媒体可以说是倾巢出动啊，对我进行大批判。这个有人说是搞这个轮化大革命啊，真的是如此啊！从这个新唐人到大纪元，再到什么张天亮、大禹什么之类的，所有的法轮功的媒体啊，是几乎没有漏网的，全部都出来对我进行各种各样的批判啊！王志安呐，就是中共的国安特务，他是中共的国安高级特务，而且这个人是异常阴险，坏啊，真的是坏。说他是中共的人，他又表现得极为圆滑，用反共伪装，关键时刻出来咬某党设定的攻击目标，让咬几口就几口。前中共喉舌媒体央视的记者王志安近日被曝光为中共进行大外宣。2021年9月，王志安扮演中共统战的海外鼓吹手，在台积电是台湾制造一则贴文下面留言，输出替中共叙事的大外宣言论。阿波罗网报道，王志安在日本摊上事儿了，日本警方调查小粉红，网友称应该查查他。近日，央视出身的网红明星王志安也被揭露只是中共大外宣的一颗棋子。我看了一下这内容啊，主要概括有这么几个方面。一个方面就说我是伪装成反共人士，到海外来打入敌人内部啊，然后开始弄。我觉得他们这个没太想好。一向我不反共。自由亚洲采访的时候我也说了，我只对新闻的真相本身感兴趣。至于说什么政治运动，我从来不感兴趣，政治倾向我也不感兴趣。因为我觉得作为一个新闻人来说，我只关心于新闻的真相。至于你们反共不反共，我都不关心，在我看来都一样。所以你说我伪装成反共，那你从何谈起呀？这个问题，对吧？第二，他们说我是什么国安的特务，我觉得这个特务这个词啊，这个词已经很古老了。我估计这李大师啊，好像也是70多岁了嘛，跟习近平同岁嘛，是吧？又是东北人，所以他就习惯的说出来这个特务。这特务这个词都是我们小时候看电影说那个什么反特片，那敌特啊，都是那种从这海外从这水里摸出来之后，到这个国内去搞各种各样的破坏，手里装一把手枪，然后呢到那个大坝那儿放炸药，那是特务，是不是？那你想想我这种人，我天天在 YouTube 上做节目，我怎么当特务呢？我又没有打入到法轮功内部，是不是？我又没有拿着钱到法轮功内部里头去搞什么事情，我怎么是当特务呢？是吧？我觉得这个词就很可笑啊。然后他们对我所有的那些批判的内容，基本上都是于这几年网上那些跟我有一些成见或者私仇的人呢，罗织的一些这个莫须有的罪名啊，听起来特别可笑。你比如说，他们中间有一个文章里头讲啊，说这个子午侠士这个人是我的小号，因为我在推特上说了，他们截图啊很正式的啊，说你看王志安自己都承认了，子午侠士是他的小号。王志安的微博小号子午侠士发的是什么内容呢？里边显示，在白纸运动期间，王志安就开始造谣了。他先发帖说啊，中国不能这么乱下去了，A4 的罪恶必须要清算，
要理直气壮地清算，必须旗帜鲜明地反对动乱。你看，这不就是证明王志安是大外宣吗？我就是说法轮功挺有意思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上期节目里头讲到，我说法轮功的媒体全都造谣，对吧？就是用造谣的方式做新闻，实际上就是一个著名的造谣媒体。但是你看到了吗？他回过头来对我所有的批判，就印证了我对他们所有的这种指责。你想想，我当时为什么要说这个直武侠是我的小号？你但凡对推特、简中推特有一点了解的人，你都知道这个背景。我在这里，我其实再给大家讲一下，其实特别可笑，因为当年我被中共封杀了啊，然后我在新浪微博上再注册其他的小号，只要被发现那个小号是我的，立刻这小号也炸，连续炸了2个。后来呢，我就在想啊，那既然我的小号，我只要说是我的小号，他们就能把我的号炸掉。那我如果要是把哪一个非常积极的小粉红，我说这个人是我的小号，我看他炸不炸呢？于是我呢就在推特上发了一个帖子，我说直武侠是我的小号。然后呢，我那个号我是买的，买完之后呢，这个发帖子过程中间就这么搞的。但是过了一段时间没炸啊，当然我这个企图没达到啊。但是但凡你对这整个过程来龙去脉有了解的，你都知道这样一个背景。但是你看看这法轮功媒体可笑之处在哪儿呢？他就把我当时恶搞的这个内容啊，当做是一个新闻的证据进行报道。你说这个法轮功媒体是我说它是造谣，你说这个还不奇怪吗？是吧？太正常了，是吧？所以我就说，整个这个法轮功最近几天对我的批判，我就觉得特别可笑，所以我专门要拿一期节目来讲一讲啊。2020年，新京报老总被抓，他害怕被牵连，逃到了日本。到了海外自由民主之地，王志安是不是就改邪归正了呢？根本没有。有网友总结了他最近3年去中共洗地的10大这个事件。他带有很大的欺骗性，但是他却达到了中共就是小骂大帮忙这样一个作用。这种人呢，就是非常的恶劣，人品相当差的。我觉得法轮功这次对我的集中的讨伐啊，这个批评啊，非常之不正常啊。这不正常主要集中在这几个方面。第一个方面，他对我节目中间对法轮功内部内讧所爆料出来的事实层面的内容啊，他避而不谈。我在节目里头说了什么？说法轮功啊，他们内部神韵歌舞团是吧，进行精神控制，进行指配婚姻，妨碍这些人的人身自由，进行信息控制，这些内容都是我在节目里讲的。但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几天法轮功媒体对我的批评啊，对我所有在节目里头讲的法轮功内部所存在的各种各样的问题啊，当然我也不敢确定它是100%是事实啊，是闭口不谈，完全采取回避的态度。我还说这个李洪志打扑克是吧？他跟他老婆之间各支一摊扑克，他们也不谈呢。其实我特别好奇啊，你说李洪志打的是什么扑克啊？是50K 啊，还是拱珠啊，还是这个双抠啊，还是拖拉机啊？我特别感兴趣。那你回应一下呀，你回应一下李洪志，你到底打的是什么扑克？如果你打的是桥牌，哎，那我觉得好像还有点智力含量啊。但如果你打的是50K，我们就觉得好像这个挺 low 的。那你不是说你是宇宙整顿这个创世主吗？那我们总觉得创世主你的智慧应该高一点吗？所以我特别感兴趣。但是他在我的回应里头呢，没有一条提到李洪志打的是什么牌，我就觉得特别奇怪，是吧？按道理来讲，你不是应该对我指责法轮功的这些内容进行一一回应吗？没有。然后他们的内容都集中在哪儿呢？都是我的人格，都是我是大外宣，我是人渣，我是中共同路人。我是中共同路人又怎么样？我就是人渣又怎么样？就算我是中共的特务，我在 YouTube 做节目想搞垮你法轮功，那你用事实打我的脸呀！你是用事实打我的脸之后，把我整个对法轮功的这些批评驳得体无完肤，那对法轮功来说不是一次千载难逢的机会吗？为什么不呢？为什么只是在人格上对我进行贬损呢？你贬损我的人格之后，能证明我说的话就不是真的吗？这两者之间没有必然的因果关系啊！这么简单的道理他不懂吗？这是第2点啊。第3点，我这次其实爆料的过程中引用了大量的法轮功自己的内部弟子于超他自己做的 YouTube 的节目啊。那于超呢，因为他的内容比较多，因为他粉丝也比较少，我给他归纳整理了，把这些内容剪辑出来，变成了我的这爆料内容中间的主要部分啊。当然还有像肖明的啊，但是呢，他们在批评我的过程中，对于超所有的内容呢，也不进行回应。
所以他们尽可能使劲的骂王志安，也不提王志安他到底说了什么，只是起底王志安的黑历史。他们行动如此一致，一定是宇宙主佛法旨已经传达到他们了。这就是宇宙主佛定的调子，就是不许提于超，只骂王志安，而且不许提王志安的那个具体事儿，只起他的起底，就是毁灭他的人设。按道理来讲，因为我都说了我是引用于超的内容嘛，那你总应该回应于超吗？这也不正常吗？对吧？所以我就觉得法轮功这一次媒体啊，整个倾巢出动啊，对我的这个批评是非常不正常的一件事情。据于超自己分析，当然我也不知道他是获得了内部的线报啊，还是他自己分析的啊。他说法轮功内部已经得到了李洪志大师的法旨，要对我进行坚决的批判，然后呢，要在法轮功和王志安之间选边站。宇宙诸佛逼我们选边站，法轮功还是王志安？深云黑幕没人管，别提于超大王志安，真善人法轮常转。深云黑幕没人管，真善人法轮常转。那言下之意什么意思呢？就所有法轮功的弟子，所有法轮功的媒体都要发起一场针对王志安的批判，然后这还当作是他自己的忠诚考验。所有法轮功的媒体和自媒体都必须这么做，不光是有他们自己单个媒体做的啊，还有一大帮大 V 坐在一起对我进行批判的啊。大家说王志安，其实我觉得他是护党心切，我其实一直没怎么看他的东西。那现在呢，就是说这个王志安攻击法轮功啊，我觉得可能王志安也看到一个问题，就是在所有的在海外的这种揭露共产党的这些力量中，法轮功是最有利的。在这种情况下，王志安在中共这个迫害者和法轮功这个被迫害之间，他选择了中共那一边。他唯恐事情闹不大，是吧？他表现出这么一种状态，我倒是觉得他在背后跟中共现在遇到这个危机有关系的。所以在我看来，王志安他挑起这一波这个话题呢，他其实真正的意图是在于以攻为守。然后在这几天呢，于超实际上借着我来爆料这件事情，他还在不断的爆料啊，这个法轮功的各种各样的这种奇奇怪怪的事情啊。他当时也说了，我的节目中间的爆料内容并不是特别充分。比如说那个所谓的干净世界，他说干净世界仅仅是个平台，实际上那个叫干净世里最值钱的部分叫净泉公司，这个净泉公司的基础上现在要改名了，叫开心公司啊。这开心公司是生产所谓干净世界里头这个内容的公司啊，这个才是李洪志的核心资产。然后呢，他自己分析说，这个大纪元呐，也包括新唐人呐，那为什么他要这么搞呢？要这么收割呢？就是他有可能是想搞资本运作，把这个大纪元呐、新唐人给卖出去，卖出去之后啊，来直接回收这个利益啊，这是于超的分析啊。同时他这两天还分析啊，说他们当时那些法轮功的群体在加拿大拍电影，就比如说这个法轮功那儿有个影视基地，拍了那个什么一大堆法轮功真相片，你知道吗？最近法轮功拍了一个就是类似法轮功史诗片吧，就是这什么再次成为神呐、什么这那的，就那些片子钱都是从哪儿来的，你知道吗？我还是说我发挥我的想象，你说有没有可能我让法轮功在加拿大的那些人弄起一个那个什么影视机构，然后说我们要那个拍那个就是这个文化多元的一些内容，并且呢中共在迫害我们法轮功，然后呢我们要拍一些法轮功的内容。他从加拿大政府相应的这个政府资金那儿抽取资金以后，然后以某种方式输送到就是师傅所能控制那个影视基地。他也在不停的继续的控诉法轮功啊。但是你可以看到了吗？整个法轮功对于超的这所有的这种爆料是置若罔闻，就当不存在一样。那在我看来啊，其实明眼人都能看出来，就法轮功实际上为什么要对于超的爆料，也包括我节目中间的爆料内容啊，就视而不见呢？就是他们实际上是不敢面对这些事实，本身就是心虚嘛，所以才会采用这么低级的方式对我进行批判。
所以我接下来还要再讲一讲啊法轮功的事情。法轮大法总加速师，宇宙主佛我师父。因为我师父现在做的这些事儿，步步都是昏招，步步都是自我毁灭，步步都是自毁长城。其实现在他以为打王志安，其实在捧王志安。但是师父下令了，底下一众沦威，那就这么干。法轮功呢，现在已经是变成了这种毛泽东晚年的那种完全没有理智的这种做法了。首先第一点，我上次节目我就说了，法轮功就是一个低级版的邪教，有些人还不服气啊，认为不是，我觉得就是。他们的理由啊有这么一个点，说法轮功在美国的其他国家并没有被当地政府定义为邪教，也并没有被取缔，只有中共才把它定义为邪教了。所以如果我要是说它是邪教的话，就是中共同路人，而其他国家都认为它是合法的，所以它不是邪教。我觉得这个逻辑有问题。为什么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日本的奥姆真理教当年沙林毒气事件啊，那当时在日本引起了巨大的社会恐慌，也死了不少人。但是奥姆真理教到现在在日本还是合法存在的。也就是说，不同的国家对这些宗教社团法人呢，实际上有不同的管理方式。有的时候政府实际上面对那个所谓的宗教啊，他知道它是邪教，但他没有什么办法。你变成全能神，那全能神教在韩国不就是合法的吗？是吧？那在日本好像似乎也是合法的啊。就政府有的时候并没有能力把它定义为邪教，或者说取缔之。这是在很多西方国家是这样的一个客观的存在。你不能说这些国家没有取缔法轮功，法轮功就不是邪教。那在我看来，什么是邪教？这么几个方面的啊。第一，偶像崇拜，就是搞这种所谓的个人崇拜。你看看现在法轮功里头面对李洪志的那个状态，老毛当年就是说一言九鼎，只要他说过一句话，别人都不能有丝毫的怀疑。那李洪志李大师现在在这个法轮功界基本上比老毛当年那个地位还要高啊。他为什么对我说他一句打扑克他这么在意啊？就是因为他认为这个伟大领袖的光辉形象实际上不能跟打扑克这样的一个行为联系在一起啊。所以这种偶像崇拜是邪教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特征。其实现在有很多宗教啊也是有所活佛的，你比如说中国的藏传佛教也有活佛达赖喇嘛，但是为什么大家不觉得达赖喇嘛是一个邪教呢？还把他当作尊者呢？那你看看达赖喇嘛，人家有没有搞那种李洪志这种所谓的崇拜啊？没有啊。所以他这种偶像崇拜是不正常的，是吧？这是第一点。第二，就我说的信息控制。你法轮功搞那个龙泉寺里面，你让那些孩子不让接触到外界的世界，手机都屏蔽掉，是吧？不让上网，这是跟现代社会相隔绝呀。包括我那个赫尔松讲的，是吧？就是你法轮功全球的弟子，你要求他们1年之内换2次手机，说不能接触共产党的信息，那你这不就是信息控制吗？信息控制的基础上就是精神控制。精神控制是什么？就是告诉你，你不要接触外界的信息，你只要信师傅就行了。然后你有了病之后，你不要看病，你不需要吃药，不需要打针。我经常讲，如果一种宗教或者是一种信仰，你跟现代社会的基本原则相冲突，大概率就是邪教。为什么？有病了看病吃药打针，这是我们现代社会中间人类几千年来文明的一个基本常识。如果你连这个也反对的话，这个不就是邪教吗？大量的信仰法轮功的人，由于不吃药不打针，最后耽误了病情死掉了。这种危害社会的方式，它还不是邪教吗？法轮功，我觉得它就是一个邪教，我自己的看法啊。紧接着，我就是说，法轮功它就是在野的共产党。为什么说在野的共产党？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一次他针对我的这个批判啊，那是轮宣布启动了，那是有组织有预谋的。一声令下之后，所有的媒体倾巢出动，这不就是于超讲的轮化大革命吗？你想想，共产党对法轮功当时的批判是不是采取这种方式啊？新华社、人民日报、中央电视台所有的媒体一致步调来批判法轮功，当年他是受害者。但是现如今法轮功面对他的批评的这些人，他采取的方式跟中共是不是一模一样啊？完全一样啊！他对我的批评的方式也是采取了共产党的方式啊，在所谓的名声上搞臭，在生活上搞倒，在肉体上消灭，对吧？共产党整人就是这3种步伐嘛。那法轮功当然现在对我呢，他没有掌握政治权力啊，但是他现在是在所谓的名声上搞臭，
生活上搞倒，我不知道他们有没有措施啊。现在有人提醒我啊，我最近也准备跟日本警方讲一下，看看能不能给我提供一些特别的保护措施，因为这些人确实有可能是有极端的分子啊，肉体上进行搞倒。那你可以想象一下，这样的一个群体，他一旦要拥有了权力，他会怎么做？我觉得他会跟共产党做的一模一样，甚至有过而无不及。他们这种方式，他们批评人所采用的那种造谣抹黑的方式，我觉得还不如人民日报。人民日报里他们批判法轮功，中共搞法轮功，他还在中国社科院搞了一个法轮功现象研究组，是吧？还找到了一些基本事实去批判法轮功。比如说李大师说这个15万光年以前的事情，是不是？李大师不知道15万光年不是一个时间概念，是一个空间概念，是一个距离概念啊，因为他文化低嘛，初中生嘛，对不对？是吧？那人家还找了一个调研组来分析，说你看李洪志说就不对吗？因为光年是什么意思啊？是吧？人家还讲了一个科学道理。但是你看法轮功现在所有的媒体对我的批判，所有的罗织的这种方式，那连文革时期的老毛都不如。所以我经常讲，其实法轮功它就是在野的共产党，它只不过现在手上没有权力，它自己的内部体系中间是不允许对自己的偶像提任何丝毫的怀疑和质疑的。一个正常的现代的社会，一个正常的社会组织，你组织内部对你上面发号的命令是可以提质疑的，是可以保留自己的意见的。但你可以现在看到法轮功这次对我的批判了吗？因为大量的法轮功中的那些媒体和自媒体我是不了解的，我也跟他们没有任何冲突，但他们这次是倾巢出动。为什么？就是实际上那教主发号施令了，必须要这么搞，谁要不这么搞的话就是叛教，就是对领袖不忠。那这样的一个体系不就是在野共产党吗？不就是跟老毛当时的一模一样吗？所以啊，二大爷我曾经采访过的邓警官，他说过一句话，说得非常好，不要认为反共啊实际上就代表着正义，我们呢要用光来驱除黑暗，而不是用魔法打败魔法。法轮功啊实际上就是另外一种魔法。我们很多人不喜欢共产党的统治方式啊，但是呢我们更讨厌这样一种所谓的邪教，因为这种邪教啊可能跟共产党比起来，它更邪恶在哪儿呢？它不但是拥有一个所谓的专制的体系，它还有一个所谓的神性的一个难以跟它进行理性沟通的这样的一个信仰，那就更糟了，对吧？所以我们必须要构建一个现代的文明体系，去跟这个国家里的那个统治者啊进行博弈，那就是什么？那就是现代的制度文明嘛和精神文明嘛。从现在这个整个法轮功这个发动这个轮化大革命发动这个轮化大革命，针对这个王志安，并且这个混淆视听，让大家只是说王志安是如何混蛋，而不谈这个于超到底怎么接了这个神韵黑幕。他们在这么做的时候，他们自己不是已经成为他们以前反对的人了吗？所以这就是一个生命的腐化的过程，而离上帝越来越远的这么一个路。节目的最后啊，我想对现在的法轮功弟子啊，也包括这次啊集体对我批判的法轮功大 V 们说几句啊。法轮功你们自己一直宣称自己的教义是真善忍，那什么是叫真善忍呢？现在就是考验你们的时候到了。在我看来，所谓的真，就是面对我对你们的爆料，面对我对你们的批评，这些内容你们应该跟我一一进行对峙。那我说神韵那里面存在着精神控制，存在着信息控制，法轮功打扑克是不是呢？列举出来啊，我们来说一说啊，对吧？如果我说的不是真的，那我给你们道歉；如果我说的是真的，你们也要承认，在你们法轮功群体内部啊，存在着藏污纳垢，这叫求真。什么叫向善？向善就是面对别人批评的时候，应该闻过则喜啊。对我这样对你们批评的这些内容，你们应该对我应该非常感激啊，应该给我打赏啊，应该加入大祈祷会啊，这才叫是这个向善呐。你不能说我面对我对你们的批评，你还集体对我发动攻击，这哪是向善呢？第三个方面要坚韧。所谓忍是什么意思？就即便是我对你们的批评啊，你们听起来有些侧耳，即便我对你们的批评啊，可能也不一定100%的准确啊，那你们这个时候啊，也要忍着我对你们的批评，那这个才是你们的修炼的过程啊，那对不对？那我才对你们现在这个批评跟共产党对你们的打压，那算什么呀？那你们修炼了这么多年，20多年来了啊，按道理来讲应该是定力无边呢，那怎么在我看来这忍耐力还不如小猴子呢？
这太不像是一个经历了这么多年修炼的一个组织团体啊。所以我就说，如果你们真的是信仰真善人，这个时候就应该按照我说的，对吧？到我的这个王局拍案下面加入我们的会员，然后跟我进行理论讨论。甚至你们如果是法轮功群体的内部人员，还可以给我爆料，这才是一个正常的过程嘛。那假如说你们聚众在一起啊，笑聚山林，统一行动，对我进行批判，那在我看来，你们就是既不是求真，也不是向善，更没有坚忍，你们早就走到了你们教义的对立面上去了。最后我还给你们出一个思考题啊，我一直没想明白，因为你们这李大师啊，老是说这转法轮啊，我就不明白，你们这个念经的过程中，这个转法轮啊，是朝左转还是朝右转呢？然后这个转速啊，跟你们这个念经的这个过程中间，到底是一个什么关系呢？也就是说，转得快还是转得慢，到底是怎么控制呢？我这个问题没想明白啊，我也是真心想请教一下你们啊。好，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王志安呐，他是中共的国安高级特务，用反共伪装，关键时刻出来咬某党设定的攻击目标。这种人呢，就是非常的恶劣，人品相当差的。从现在这个整个法轮功发动这个文化大革命，只是说王志安是如何混蛋，而不谈这个于超到底怎么接了这个神韵黑幕。他们自己不是已经成为他们以前反对的人了吗？法轮功这种集体行动吧，我估计是主佛发下佛旨了啊，大家就一起唱，拿起笔做刀枪，集中火力劈黑帮，谁要说主佛不好，马上叫他见阎王。